你们2个人只有一个可以去上学，你们谁去？姐姐，这机会你留着吧，我嫁给林叔家那个儿子。姐姐读再多的书也抵不上我嫁得好，瞧瞧你这苦日子，图啥呢？风和啊，你看咱们这关系，拆迁费的事儿能不能再给叔往上提提？这样的人生本该是属于我的，你去死吧！姐姐，这回你嫁到林叔家吧，读书的苦我来吃。爹，就让姐姐嫁吧，姐姐嫁过去就是享福，只要姐姐能幸福，我读书吃点苦也没什么。她哭得这么卖力，嫁到林家倒像是对我的奖赏。昨天她可是毫不犹豫抢着嫁人的，看来她也做了那个梦。娇娇真是懂事儿。走，既然你选择读书，爸爸现在就带你去买辆新自行车。你怎么想的？这么大的便宜，竟然给了那个死丫头！妈，你放心吧，这辈子我肯定过得比她好。有了后妈就有了后爸，看来这次我依然没有选择的机会。娇娇啊，拿着，这是给你的嫁妆，可不能让你林叔觉得我们家小气。无论梦里梦外，爸爸心里都从来没有过我。还好，经历了梦里的事，我早就明白了，有些家人也不过只是相伴10几年的陌生人。人这一辈子，靠谁都不如靠自己。梦里走出这个小山村的时候，我就把这句话刻在心里。风和，等爸爸回来，刚好送你出嫁。姐姐一定要早生贵子哦。县城离这儿30公里，这一趟来回得4、5个小时。说要回来送我出嫁，我看是自欺欺人罢了。妈妈带，妈妈带。这是妈妈给你的嫁妆，想妈妈了就摸摸她，她会替妈妈守着你。梦中，夏凤娇就是穿着这身嫁衣进了林家的门。林家可是咱们村最有钱的，多少人眼巴巴想攀这门亲呢？能拿彩礼，还能攀上亲家，可偏偏他家就一个儿子。林来硕，硕果累累，多子多孙，名字取得倒是直白。华别怕，抓住我！谢谢叔。来就来嘛，又带这么多东西，每年都跟你说不要带不要带，下次可不许了哈。当年要不是你救了来硕，那孩子哪能长这么大？这份恩情我永远记在心里，送这点东西算什么？乡里乡亲的，举手之劳。老林啊，你看孩子们都大了，咱们2家这些年也走得近，我寻思着，要是能亲上加亲，那该多好。老夏，这事儿是不是太急了些？哎，这话说的，来硕踏实肯干，我看就挺好。你就说这事儿成不成吧？行，这事儿听你的。哎，这就对了，来喝。林来硕，窝囊，真是窝囊死了！林来硕那个人，饭棍子打不出个屁来，没出息到骨子里。当初我就说这家人太实诚，没什么大本事，你嫁过去可别受委屈，不行就往家跑，他还能不来接你？凤行，跟我回去吧，家里的活我都干完了，饭也给你做好了。我不回，你什么时候有出息了，什么时候再来接我。风和这孩子是真有出息，考上大学了，以后可不得了。这办酒收的礼够他几年学费了吧？哎呀，乡里乡亲的都是给面子，这钱啊，也就是帮他凑个路费，往后还得靠他自己。拿着，这是100块钱，给你上学用的。我知道，以你家这情况，今天办酒的钱怕是落不到你手里。拿着吧，别声张，在外面照顾好自己。新郎官来了！喜丈人背新娘出阁喽！喜丈人背新娘出阁喽！喜丈人背新娘出阁喽！这喜丈人呢？怎么没见人出来背亲？嗨，还能去哪儿？
一早带着后老婆送小女儿去县城高中报到了呗。怪不得，合着大闺女出嫁，他当爹的都不露面，那彩礼钱……我今早赶集都看见了，一家3口往车站拎着大包小货的。那还用说，肯定是拿去给小女儿交学费、买新东西了呗。真是有了后妈就有后爸，可怜风和这孩子了。瞧瞧，哪有新娘子自己走出家门的？这夏老二心也太狠了。可怜，我有腿有脚的，自己走出去，总比被人当物妓交割强。风和，我扶你上去。这么紧张，看他这副憨厚老实的傻样，很难把他和夏凤娇嘴里那个负心汉联系在一起。接亲、仪式、酒席，忙活了一整天。我以为我够紧张了，可看你的样子，好像比我还紧张。要不咱俩先认识认识，其他的事儿过几天再说吧。行。把盖头给我掀开啊，不然我看什么都红彤彤的。你的脸居然红成这样！开门！快开门！谁呀？这么晚？小何啊，你这就结婚了，爹心里实在是舍不得呀。唉，我这嫁出去的女儿就跟泼出去的水一样，你们家是儿子，你们这种心情你们不懂啊。小何啊，你爸为了回来赶上送你，连饭都没顾上吃，足足骑了3个小时的摩托车呀，就为了来看你这一眼。骑3个小时摩托车，还不是为了送夏凤娇上学？我们两家隔得有多远？走3个胡同，拐2个弯就到了，非得演这出戏。夏叔，风和以后也能常回家的。那哪行？她现在成了你们林家的媳妇了，常往娘家跑，不好。到这儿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今晚这出苦情戏不过是惦记我沟里那点改口费了。爸，你这是说啥呢？以后我们还是一家人，我就是多了一对爹妈。公公您说是不是？对，是一家人。咱都是一家人，说这些就见外了。爸，既然是一家人，那彩礼你啥时候还我？彩礼不在你自己这儿，都在我爸那儿呢。老公，你也太不懂事了！快，趁着爸妈都在这儿，快喊爸和妈。今天的改口费我爸妈还没给你呢，快喊啊！林家摊上这亲家，我看难喽。真够丢人的。拿着吧，改口费。爸妈，走慢点儿，记得回头把彩礼给我送过来啊。没想到婆婆比我起得更早。哎呦，我的娇娇可算回来了，快进屋坐，累不累呀？在林家受了委屈就往家跑，妈永远给你撑腰。而他爸愣着干啥？快去鸡窝抓那只最肥的老母鸡，给咱闺女炖鸡汤补身子。这就去。我闺女回门必须喝口热乎的补补。还有姐姐还洗衣服呢，我婆婆非得拉着我去县城百货大楼扯布做新衣服。这林家就是打心眼里重视我。瞧你这一身土腥味儿，洗一辈子衣服的命，这辈子怕是都没这种好命喽。风和，衣服洗完赶紧把猪圈清了，柴火也劈够，别总磨磨蹭蹭偷懒。凤香一路累着了，可别吵着她歇着。爸，来硕，下来吃饭了。风和一早上没少忙活吧？这饭真丰盛，看着就有胃口。风和，你怎么不动筷啊？你们先吃，我等妈回来了再吃。嗨，你看我这老子，一见热乎饭就啥都忘了。行，就等你妈回来一块吃。行，那我也陪着等。妈，你先坐坐，我去把饭热热。看来以婆婆在这个家的地位，我要想往后过得好，得先把她哄好。你在家也干这么多活儿，手脚倒是挺麻利，跟你那个娇生惯养的妹妹真是不一样。看来这回娶你是娶对了。妈，原来你今天一大早出门是去替我讨回彩礼了。谁让你拿了？
这是8000，一共1万，剩下的2000留给你爸妈了，省得外人说我们家做绝。这些给你平时零花，剩下的我替你存着，免得你乱花。存着，这跟我预期的可差远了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谢谢妈妈。以后家里的活你少干，传出去别人还以为我这当婆婆的诚心欺负新媳妇儿呢。只有几百块，离我想要的启动资金还差一大半。夏凤娇说他是个不中用的木头，这点倒是没说错。你有没有私房钱？给我500，算我借你的。加上这500，正好1000。干嘛？你咋不去干活？今天结婚第1天，我想带你去城里逛逛。有话直说，非得让我猜。那咱们现在去？走啊，愣着干嘛？进去，先去这儿。梦里我虽然读的是农业管理，但真要论下地实操，我还真不如林来硕。先买几本书自学，有理论支撑才好干大事，还真是冤家路窄啊。看这俩人观摩的认真劲儿，按时间算，这会儿他明明应该在学校上自习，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哼，土包子！哎呦，姐姐，好巧啊，让我好好看看你，你居然舍得来城里逛了。妈呀，你还买书呢？这种书买回去你有机会看吗？这个点你不是应该在那穷山沟里忙着喂鸡喂猪吗？哦，我差点给忘了，你还得忙着给林家生几个小猪崽呢，毕竟人家可是盼着硕果累累呢。彩礼我帮你拿回来了，一共1万，我留了2000给你爸妈，面上的礼数做足了，省得村里人说闲话。这500你拿着当零花，买个雪花膏扯块布头都够用，剩下的我替你存着。年轻人手里攥不住钱。哼，林来硕就是个窝囊废，他妈把彩礼钻得死死的，他连个屁都不敢放，说什么替我存着，我看就是想私吞，合着我嫁过来就落着500块钱。傻闺女，你可别信他的，8000彩礼就给你500，等日子久了，钱早被他填了自家窟窿，你连个响都听不见。听妈的，趁他不注意把钱偷拿回来，那本来就是你的彩礼，凭啥让他攥着当主？拿回来自己揣兜里，那才叫踏实。藏得还挺深，这么金贵的玩意儿，居然瞒着我这个儿媳妇。乔建美，这都第3胎了，又是个丫头片子，前2年还小产了2回，真是命里没儿子的料。我早听说啊，她之前偷婆家钱和镯子，被人抓了现行，脸都丢尽了。可不是嘛，现在在林家根本抬不起头，就指望着生个儿子扳回地位呢，简直是比圈里老母猪还能折腾。你们这群臭老娘们儿，一天天守着村口嚼舌根，不怕烂舌头！再有下次，看我不撕烂你们的嘴！妹妹，我劝你与其在这儿替我操心，不如多读2页书。毕竟事在人为，我不觉得这世上的路走到底都只有一个终点。这会儿你应该在学校上自习，高考可不是靠躲在书店里看这种东西就能考上的。哟，穿上红嫁衣还真当自己是个人物了，跑来教训我，你懂什么呀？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同学，人家家里有门路，他爸可是校董，跟你身边那个只会刨地的木头能一样吗？怪不得这么眼熟。夏风和，给你个机会，跟了我，以后在这学校没人敢找你麻烦，零食新衣服都少不了你的。没必要。给脸不要脸是吧？我哥的面子你也敢驳啊？让开！再拦路，我直接去教务处找老师。我爸都安排好了，外地上学走个过场就拿文凭，非得进读书干啥？那以后你去外地上学了，我怎么办呀？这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咱俩完了。你怎么能这样？你该干嘛干嘛去。夏凤娇啊，夏凤娇，真以为自己抓住了改命的稻草？我告诉你，靠男人，尤其是这种男人，永远是靠不住的。哥，这是我姐姐，刚出嫁就成了个满身土腥味的乡巴佬，你可千万别跟她一般见识。乡巴佬？我看长得挺漂亮啊。说真的，这么漂亮的我还很少见呢。这么漂亮的你很少见，那可真是巧了。
像你这么贱的，我这辈子倒是见过不少。校董家教出来的儿子，原来就这点素质。夏风和，你闭嘴！哪怕你是他妹妹，当着我的面打人也不对。你居然敢打我！哥，你看他！妹妹，我最后警告你一次，别再惹我。我劝你记住这句话：事在人为。结账。姐姐，你怎么变成了这种泼妇？哥，我们走，别理这种没素质的人。走吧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你以为换条路就能赢？靠这种烂人，你这辈子只会输得更惨。下来，进去挑2身。这一套，还有我手里这身，1人1套，刚好。风和，谢谢你啊，给我买这么贵的衣服。用不着谢，反正花的是你的钱。理论够了，得看实地了。房子多，地也多，这利用率低得吓人。这土质，这么好的条件，怎么就荒着？够吗？够了。走吧。老板，看看这菜。这菜你种的，品相可以啊。自家地里的，今天先带了3筐，你看着给个价，合适的话往后我天天送。2毛1斤，全要。后面天天有的话，我优先收你的。行。哎，快到点！多少钱收的？余我2筐。给2毛1斤，3筐一共36块，你数数。吃水成了。这种蔬菜在城里这么紧俏，只要扩大规模搞大棚，不愁没出路。看你天天不亮就扎进地里，天黑才往家走。先前我还当你是怕进场受管束，躲在地里图清静。古琴你是真稀罕这地，摸土都比跟人说话精神。嗨，我这人嘴笨，跟人打交道总发怵，进场坐班更是浑身不自在，守着这地反倒心里踏实。你看这白菜苗刚缓过来，这时候万万不能急着施肥，一浇肥就烧根，根一烂苗就死。这地啥时候该浇头水，啥时候该翻笼晒豆，我摸了10几年，门儿清。真没看出来，平时在家3句话憋不出俩字儿，一到地里倒成了老行家了，话比谁都密。风和，其实你心里不痛快，我都能看出来，就是我嘴笨，不会说啥好听的。这土肥力足，攥成团松开就散，透气性也好，是块上等的好地。光种点白菜萝卜的家常作物，实在有点糟蹋了。我琢磨着，咱这片地别散种了，搭大棚吧，一半种反季有机蔬菜，另一半全种草莓。风和啊，你这身子骨可真抗造，从天不亮忙到这会儿，连口水都没顾上喝。我们这帮老爷们儿都快撵不上你的步子了。得赶在双镜前把架子全立起来，磨一附上就能预反季菜苗。晚个3、5天，茬口就错过去了，歇不得。我就说这铁架子看着就悬，好好的地不种正经庄稼，折腾这洋玩意儿，赶紧啃2口垫垫，别把自己累趴下。谢谢妈。绿豆汤凉过了，不烫嘴。这腌萝卜条是早上刚自的，配馒头吃。你非要折腾就折腾，可悠着点干，别把自己累趴下。妈，您就放心吧，等着大棚成了，结出反季的草莓和青菜，卖到县城里，可比种麦子白菜赚得多着。我回去了，你歇会儿，别一直蹲着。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，都快瞅瞅啊，瞅瞅啊！我们家娇娇坐着小汽车回来喽！哎呦，姑爷一路辛苦了，快家去喝口水。我们这山沟沟路不好走，委屈你这好车了。没事儿，18000的车，跑着玩呗。了不得啊，凤娇他妈，你们家这是攀上高枝了，以后进了城享清福，可别忘了老街坊啊。真洋气啊！姐，你这刚从地里回来啊？瞧你这一身泥一身汗的，女孩子家家总在地里刨食哪行啊？就是我当你在忙啥呢？原来是摆弄那些铁架子，种地能种出什么名堂？一辈子还不是个刨食的命。咦，行啊，你们村儿还有人搞温室大棚呢。要是种反季节蔬菜，那可是相当赚钱的。赚什么钱？瞎猫碰死耗子罢了。他夏风鹤就是个种地的穷命，烂在泥里的货色，还想靠这破架子翻身，做梦！
你还别看不起这大棚，听说挺赚钱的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我绝不能让夏风荷有半分好过。哎，你疯了！夏风娇，你抽什么风？好好的，你动方向盘干嘛？多大点事，瞧你的脸色！你松手，我开车。不就是个破铁架子吗？值几个钱？回头我让我们家赔他就是了。对，先家去，喝口茶缓缓，这点小事不值当往心里去。慢点，这边顺。就这么见不得我好，撞了我的棚还敢大摇大摆回娘家。既然你非要搅得我不安生，那咱们就好好算这笔账。娇娇啊，这在县城读书可太熬人了。瞧这肩膀硬的，爹给你多揉会儿，回头让你妈给你煮俩鸡蛋补补。是挺辛苦的，天天书不念活不干，光琢磨着勾搭男人，能不累吗？忙着各处攀高枝，确实得好好按按肩膀。臭娘们儿，你嘴里再不干不净试试，信不信我今天收拾的你站不起来？那你就试试看。哎呀，我的天爷呀！大女儿回娘家打亲妹妹了，这是要逼死我们一家子！老夏，你这个死老头子，你倒是管管呀！风荷，你发什么疯？你怎么能这么鞭挞你妹妹？她可是县里的大学生，以后是要进城当太太的。大伙儿都瞧瞧啊，偏心眼的爹，撒泼打滚的娘，再加上我这把讨公道的铁锹，可不就是一出大戏吗？敢开车撞我大棚，夏凤娇，你给我记清楚了，再有下次，我打的就不是你屁股了。这闺女真敢下手啊！救命啊！夏风荷疯了，哥，你快收拾他！夏风荷，我男朋友可是县里万元户的亲儿子，你动他一根手指头试试，让你全家都吃不了兜着走！臭娘们儿，你这是找死！我看谁敢动我邻家的儿媳妇！我看谁敢动我邻家的儿媳妇！一帮上不了台面的个瘪犊子，欺负到我们老林家头上了，混你远了是吧？县里万元户的儿子，我呸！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敢砸我儿媳妇裤裆的时候，我也得给他脑袋开瓢！哥，你快给你妈打电话，让你妈托关系把这帮乡巴佬都抓起来，让他们都去蹲大牢！别嚎了，不用找了。来之前我已经让人去打电话了，毁坏私人财物，这事儿总得有个说法。话说，我活了大半辈子，还真不知道县里的万元户什么时候多了这么个不争气的儿子。我怎么记得他家里就一个闺女，儿子都在外地读书呢？夏风娇，你闭嘴吧！我什么时候说我是万元户儿子了？我就是司机的儿子，车都是我偷偷开出来的，都是你，是你缠着我装富家公子，还撺掇我开车去撞大棚的，全都是你让我干的！你说什么？你个骗子！你个怂包！你放开！当初是你自己说能带我进城过好日子的，你还不是现在出事了，你就往我身上推！是你让我装的，我本来就不装。都打够了没有？该说的都说了，剩下的事儿等治安所的人来了再说。表姐，这到底是咋回事？就是这俩孩子对外说你是他亲爹，打着你的旗号在村里招摇，还偷偷开着你家的车，把我家地里大棚全撞毁了。那棚子是我儿媳妇凑钱搭的，料钱工钱算下来小2000块，这不是明摆着毁坏私人财物吗？前世我在林家熬了10多年，竟从没听说过这层关系。张队，这小伙子是我家司机的儿子，车是他偷着开出来的，打着我的名义在外头招摇撞骗，毁坏人家财物。这事儿我不知情，也绝不包庇，损失该赔赔，责任该担担，你们就按规矩依法处理。赵磊、夏凤娇，你们涉嫌故意毁坏公司财物，跟我们回治安所接受调查。妈，爹，快救我！我不能去治安所，去了就全完了。哎呀，好闺女，这都是一家人闹误会。娇娇是你亲妹妹，年轻不懂事儿，你快跟治安所的同志说说，咱们私了，咱不告了，行不行？对，凤荷呀，别给你妹妹一般下子，都是家里的小事儿，别伤了和气。违法的事儿不是你们家说私了就能算的，毁坏私人财物几千块已经够立案了，法律不是你们讲人情的地方。还有这2位长辈，刚才全程知情，还帮着孩子打掩护、撒泼闹事儿，算不算包庇教骚？也麻烦同志们一并带回去问问清楚。凭啥抓我呀？我们是他爹妈，自家闺女的事我们还管不得了？我的天呀，老林家藏的也太深了，可不是嘛？原先都以为就是普通庄户家，原来人家后台进着呢。这以后谁还敢招惹老林家呀？走。哎呦，表弟，今儿可真是多亏了你，
虽说咱们是隔了2房的远亲，表姐你这就见外了。可到底是一脉的根儿，关键时刻还得是自家人靠得住。叔，您喝茶，凑合吃点东西垫垫。你就是素雅表姐家的新媳妇风和是吧？是叔，我叫夏风鹤。不错，年纪轻轻有想法也有魄力。前阵子我去农业站办事儿，听站长说有人递了大棚种植的申请，想搞反季菜和草莓，没想到原来是你啊！对，我琢磨着咱村土质好，光种大庭作物可惜了，搞大棚能卖上价，就是辛辛苦苦忙活了小半个月，架子刚立起来一半，就被夏凤娇开车撞得稀烂。想起这事儿，我这心里就堵得慌。闹事的那2个，所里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，撞坏的东西也得照价赔，跑不了。不过我今天来还有件正事跟你说。你递的那个大棚示范户申请，县里农业站的专家看过了，说思路可行，符合咱们县的扶持政策，批下来了，给你算县里的种植示范户，有一笔扶持补助款，回头拿着手续去乡农业站领就行。叔，这是真的？我还能拿这事儿慌你不成？瞧你那点出息，你叔是看你项目靠谱，可不是可怜你。你说说你，每天天不亮就扎地里白弄那些铁架子，回了家锅碗瓢盆缝缝补补的活也全揽着，你看你这阵子瘦的。妈，我知道您是心疼我，我原先还以为您总看我不顺眼呢。傻孩子，说啥呢？等着，拿着，这里头是1万块，8000是当初的彩礼钱，我1分没动，剩下2000是我和你爹攒的养老钱，你都拿去搭帕棚买秧苗干你的正事儿。谢谢妈。行了，别在这杵着了，让人看笑话。妈，这钱我会用好的。傻孩子，你出嫁前在夏家受的那些苦，妈都知道。先前对你凶，是怕你跟你后妈是一路人，合起伙来算计我们老林家。可妈心里有数，你是个实心眼的好孩子。你小时候瘦得跟个小猫似的，天不亮就被打发去地里干活，你爹和你后妈连影子都瞧不见。我那时候去地里摘菜，总见你一个人蹲在垄沟里拔草，晒得小脸通红。造孽呀！这么点的孩子，夏家的那2口子就这么往死里使唤。谁放的糖呀？怪不得我那时候总纳闷，田埂上怎么平白无故有糖吃。妈，您不知道，那几块糖是我小时候最甜的念想了。往后就好了，你尽管放开手脚干你的事业，家里的饭、地里的力气活，我和来说你爹都能搭把手。有妈在，谁也别想再欺负你半分。我知道了。钢架卸到地基左边那排，钱都到账了，浮船昨天也从农业站领出来了。咱们这次把地基打牢，斜插拉满，大棚不仅要重新立起来，还要比之前更结实、更开阔。但有些账不是光修好大棚就能算完的。夏风和，这丧良心的白眼狼！旁听人员坐好，不要扰乱审判庭秩序。都是一奶同胞的亲姐妹，你非得把你妹妹往死里逼啊！坐回去，别再闹了。我告的是故意毁坏他人财物，维护我自己的合法损失，这是公事公办。公办个屁！你就是嫉妒你妹妹能找城里对象，能过好日子，狼心狗肺的东西！我白养你这么大，亲生的，原来你还知道，我也是你亲生的。爹，你推快点嘛，晚了该赶不上早读了。慢点，别淋着我们娇娇，小心回头感冒了。好，爹推稳点，我们娇娇可不能着凉。为什么就不能等等我？爹，这西瓜不够冰啊，下次再往井里多泡会儿。好，爹记住了，明天天不亮就泡上。娇娇多吃点解暑，别热着了。要是也能进去休息一会儿就好了。娇娇啊，暖水袋放脚边，别贴着皮肤烫着。夜里冷了就喊妈，妈再给你添床被。知道了，妈，明天早上我要吃红糖鸡蛋，多放糖。好，妈记着呢。再熬，等开天天暖了就不冷了。那些年这些事儿就发生在你眼皮子底下，你从来都看不见。现在要讲公道了，你倒想起我是你亲生的骨肉了。旁听人员扰乱法庭秩序，予以警告。现在宣判，被告人赵磊、夏凤娇故意毁坏公务财品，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，依法判处2人共同赔偿原告夏风和大棚建设损失费1860元，于判决生效后7日内服清。没天理呀，白眼狼啊！走，咱们回家。妈早把老母鸡炖上了，今儿是咱扬眉吐气的好日子，得好好庆贺庆贺。
从前我总觉得自己是孤身一人往前闯，往后再难的路，我都不是一个人了。往后我就住地头了，我在那儿搭了个看护的小屋，在那儿有我在，谁也别想再动咱们的大棚一根毛毛。晚上我在这儿守着。种子撒下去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这阵子大棚里的温度和湿度控制得刚刚好。瞧，草莓已经长出苗了，那些长得快的青菜，用不了几个月就能轮上一茬。来硕，地里交给你，我得出去跑跑。你去哪儿？这种时候不能只把自己埋在地里，东西种得再好，卖不出去也是白搭，我得去找销售商。老板，您看看这菜，都是我家大棚刚摘的反季菜，不上化肥，全用农家肥养的，口感脆生，品相也周正。往后天凉了，市面上鲜菜就断档了，我家大棚一年四季能供，不带停的。模样不错，这黄瓜掐一下就知道是早晨刚摘的，水色够。这季节能有这么鲜亮的细菜倒是少见。您这酒楼常接待县里的贵人、跑买卖的老板，请客吃饭就讲究个新鲜体面。冬天桌上全是白菜萝卜，摆上几盘鲜灵的绿叶菜、红柿子，档次一下就上来了。价格怎么算？按市场批发价走，天天清早送货上门，货不新鲜您随时退，每斤比市场价低1毛。你先给我送3天，3天试试，每天按斤称，钱当天结。行，菜没问题，咱们再谈长单。老板，您看看这菜，都是我家大棚刚摘的反季菜，不上化肥，全用农家肥养的。去，我这不缺菜。您看一眼就行，耽误不了您1分钟。我这是酒楼，不是菜市场，每天送菜的菜贩子7、8个，我挨个试得试到什么时候？我不要钱，先送3天，您自己看货。3天，送3天试试，菜行再说。你这菜成色我看了3天，确实稳当，就按你上次报的价，签1年的供货，每天按斤送，账1月1结。谢了，张老板。往后菜照这个标准送就行，不用我天天盯着了。你报个价吧，我直接签。每斤比市场价低1毛。一样的价，每天清晨送，账1月1结，我签。明天清晨开始送。行，我等你。成了，2家酒楼都签了1年的固定供货。张老板给了我一个机会，李老板认货，这2份合同够托底了。妈，这是这个月大棚的分红，这阵子县里几家馆子反馈都好，反季菜供不应求，名声已经在县城传开了。行，那妈就先给你们保管着，以后都留着上给大孙子用，盖房上学都从这儿出，半分都乱花不了。剩下的钱我已经理清楚了，大头留着回流到地里，趁这阵子行情正好，再扩2棚草莓和反季黄瓜，把规模再往上提一提。家里的日常开销、换季添件衣裳都从公共份里出。扩棚需要进料，找帮工，我这几天就去乡里打听建材，人手就找本家那几个踏实的兄弟，靠谱。我先去谈谈价，回来跟你合计。稳着来就好，一步一步走，错不了。扩棚和县城那边你分头跑，家里地里的活我们盯得住。不过光扩棚还不够，咱们现在的客户都是些中小饭馆，想要彻底在县城站稳脚跟，把咱们大棚的牌子打出去，还得啃下县城里最大的那块硬骨头。赢家酒楼，只要能拿下他们家的全年供货单，咱们以后在县里的蔬菜行里就算彻底立住脚了。干！妈信你有这个本事，需要跑关系送样品，妈跟你一起去。要给这儿长期供货，得先摸清楚他们家的菜品成色，知道什么样的菜配得上这里的价位。服务员，再泡1壶上等毛贴，别怕贵。今天我爹妈在这吃饭，全由我家钱公子买单。真是冤家路窄，走到哪儿都能碰上。爸妈，你们想吃啥尽管点，别替我省钱。今天这周所有花销全是我家钱公子掏。难怪敢这么嚣张，原来是揣着筹码了。就凭这个没影的孩子，就真把自己当少奶奶了。林老板，可真巧，在这儿碰见您。来，我替我家钱少爷敬您一杯。这位同志，不好意思，我今天有要紧的客人要见，没空喝酒。夏老板，实在对不住，让你久等了，欢迎来我们店里考察啊。林老板客气了，我也是刚到，正好尝尝您家的招牌菜。林老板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就他。
一个回乡下刨地的村姑，她有什么资格让您亲自接待？哎呀，对不住啊，姐姐，这地太滑了，我手没拿稳。你看这酒渍，怕是洗不掉了吧？夏凤娇，你从头到尾都把我当眼中钉，巴不得我烂在泥里。可你不知道，我现在满脑子都是怎么把大棚做好，怎么赚钱。你在我这儿连个对手都算不上。林老板，衣服湿了不碍事，咱们谈的是全年的蔬菜供货，还有后续草莓的合作。大堂嘈杂，不如上楼找个雅间细聊。夏老板大气，是我考虑不周，快请2楼雅间。劳烦应老板了。你站住！你不能走！夏风鹤，你装什么装？今天你不把话说清楚，哪也别想去！我现在可是钱氏集团的少奶奶，以后钱家的家产都是我的。你一个满身土腥味的种地的，也配在我面前摆谱？夏凤娇，都什么年月了，还演少奶奶那一套，不嫌丢人吗？林老板，带路吧。夏风鹤，你少嘴硬！实话告诉你，我怀了钱家的孩子。我托人看过了，是个儿子，以后就是钱家唯一的根。你就算再能折腾，也只能在村里刨那几亩地，这辈子都赶不上我。哦，钱公子，你快过来！夏风鹤他欺负我！舅舅！孩子没了就没了，以后别再让他来找我，我们俩清了。尹老板，合同签了，往后咱们就是长期合作。我这儿还有个想法，想跟您商量商量。夏老板尽管说，只要我能办到的，绝不含糊。等我大棚的草莓熟了，想借您酒楼的名气搭个伴儿，凡是来您这儿消费过额的客人都送一张我家采摘园的优待条，凭条去采摘减2成价钱，还能优先摘头茶果。您酒楼多了个赠礼的由头，我那边也能引点客人，咱们互惠互利。妙啊，这主意真是绝了！咱们2家搭伙，各取所需。夏老板这脑子真是天生做生意的料。前阵子还都是空落落的破院子，这才半个月，全都收拾出来能住人了。亏你提前想到把这些房租下来，不然这阵子城里来的客人多，远路的连个落脚吃饭的地方都没有。光靠采摘留不住人，客人大老远开车过来，摘完草莓就走，太浪费咱们这山山水水了。有地方住，有热饭吃，人家才愿意多待半天。何止，村口停车的地方都快满了。不光有来摘草莓的，还有不少背着画板的学生往村后河边去了，说咱们这儿山清水秀，适合写生。以前村里除了种地啥都没有，现在倒好，摘草莓的、画画的、学生上课的，热热闹闹的，跟赶集似的。迟早能成城里人散心的好去处。等再过阵子，连学校的实践课、单位的团建都能接进来。大姐，跟您打听下，咱村里还有能住的地方不？我们从市里开车过来的，想住一晚上，明天再进山。哎呦，对不住啊，同志，这几处风和家的农家院一早就订光了。这么火啊！我还想着住一晚慢慢逛呢，看来只能连夜往回赶了。下回早点来，提前打个电话，我给你留着。你瞧瞧人家林家媳妇儿，这生意做的，城里人乌泱泱往他家跑，钱都快挣疯了。这有啥难的？不就是腾间房、支张床，再炒俩农家菜吗？我就不信城里人还能挑出花来，咱也弄。那你也弄呗。这就是你说的干净客房，床单上全是灰，奴具都堆屋里，这怎么住啊？嗨，这不是刚腾出来的房吗？急了点，我这就扫，这就扫。您再凑合凑合，乡下都这样。算了算了，这条件实在没法住，我们还是回镇上找招待所吧。老板，你这菜也太咸太油了吧？一口下去全是油星子，我们吃不了这么重口的。俺们农家菜都这样啊，油水足才香。城里人不都爱吃个地道农家味吗？地道也不能齁得慌啊。算了算了，我们不吃了，钱照给你，我们去别家看看。现在这几处农家院已经住满了，再接客人就周转不开。村里人看着挣钱都眼红跟着学，可都只学了个样子，卫生没个标准，饭菜没个章法，也摸不准城里人到底想要啥，留不住客人不说，反倒容易砸了咱们村的名声。风和啊，你看叔婶们实在是没辙了，才来麻烦你。那帮城里客人挑得厉害，我们腾了房做了菜，人家都不满意，你能不能给指点指点？各位叔伯婶子，我这阵子正忙着大棚扩产的事儿，脚不沾地的，农家院那点事儿你们自己琢磨着来就行，
我实在抽不出空。哎呀，我说他叔他婶儿没瞅见我们风和正忙着正事吗？以后再来啊，别总邻家媳妇儿邻家媳妇儿的叫。如今人家是正儿老生，管着大棚，管着农家灌的当家人，喊一声夏老板才是正理。叔伯们，不是我拿架子，农家院看着简单，但是这里面的规矩多着呢。真要跟着我干，就得全听我的安排，不能各行其事。听你的，全听你的，只要能挣着钱，你说咋干就咋干。行，那你们回去招呼下想做这生意的人家，明天上午都到我院子里来，我把规矩章程都跟大伙说清楚。哎，谢了，凤和，明天一早准到。谢了啊，夏老板。妈，您看现在这样多好，我在外头跑生意，家里有您操持，来说也搭得上手，日子过得踏实又有奔头。那是，咱们一家子心往一处使，日子肯定越过越红火。饭马上就好，你再忙会儿就洗手吃饭。哎，知道了。来了，合同都摆上了。各位叔叔婶子，丑话说在前天，我不租你们的房子，也不抢你们的生意，咱们是联营，挂我家的牌子，我负责去县城揽客，定统一的价钱。你们负责收拾房子、做饭、招待。那俺们自家的房子凭啥要挂你家的牌子？对，统一定价，不许私自降价抢客，卫生有统一标准，被客人投诉不干净的，直接停业整顿。签了这份分成合同，每月按比例分钱，客人给每家打分，分高的额外拿奖金，连续打分垫底的就停了合作自己干。签了的，我保证你们比现在挣得多。我签，我家房子宽敞，收拾的也干净。来，我来。昨儿住我家的城里人给我打了满分，说我做的红烧肉比县城馆子的还香。哼，我今儿特意蒸了野菜团子，还调了蒜汁儿。夏老板说了，这是城里人最稀罕的粗粮，保准客人更喜欢。你看他们较劲的样子，比之前聚在村口嚼收割强多了。以前这帮婶子凑一起，全是东家长西家短的闲话，现在见了面，全聊怎么招呼客人，琢磨新菜式。是好事儿，大伙儿都忙着奔好日子，自然就没工夫扯闲话了。等再过阵子，咱们村的农家院打出名气，日子只会越来越红火。哎呦，我的苦命闺女，这才多久没见，你都瘦脱相了，妈看着心都揪成一团了。你看，妈特意给你蒸的玉米馍馍，你小时候最爱吃这个了，快趁热咬一口。最爱吃？是啊，以前饿极了，一顿能啃3个。毕竟家里饭桌上多加1筷子肉，就得挨3巴掌。干一天农活，饿得前胸贴后背，也就这凉水的馍馍能管饱。小白，过来。凤和，你这是干啥？这是妈给你的心意啊！妈，你这话说的好东西自然要分享。你看小白吃的挺香，不亏了你的心意。凤和，别耍小孩子脾气，打断骨头连着筋，你终究是我亲生的闺女啊！亲生的，当年生我的是我妈，这些年冷眼旁观，任由我被搓磨的是你。怎么，如今我日子过好了，反倒成了你最亲的骨肉了？和呀，你现在出息了，生意做得风生水起。可爹老了，爹这辈子没个儿子，膝下就你们俩闺女，你日子过好了，总不能不管爹的养老吧？爹，您从前不总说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吗？我既不是顶门户的儿子，也不是传宗接代的孙子，按您的老规矩，我这泼出去的水哪有资格给您养老啊？我看是哪来的没脸东西，敢跑我家来撒野，滚！赶紧滚！哪来的回哪去！大白天的，我家门槛怎么这么脏？什么阿猫阿狗都敢往里闯，没天理啊！亲闺女发了财就不认爹娘了，大家快来看看啊！邻家媳妇儿忤逆不孝，不管亲爹亲妈的死活了。闹吧，也就剩这点蹦跶的功夫了。老夏，你看，我就说吧，他肯定怕丢人，软下心了，这是要带咱们回去拿钱呢。哼，到底是我亲生的，还能真翻了天不成？走，赶紧跟上。你姐带大老板回来了，咱们马上就能进城享清福了，快出来见见世面！
咱们熬出头了！娇娇，你看门口那小轿车，还有城里来的大老板，都是你姐带来的。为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明明不该是这样的。王公李公，这一片就是咱们规划里的村口区域。今天麻烦二位过来，最后确认下地界和房屋尺寸，咱们好定最终的施工方案。夏风荷，你骗我！你这个贱人！这些本该都是我的，全都是我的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明明是我选了读书的路，明明我才是能嫁有钱人的那个。为什么到最后发财的还是你？凭什么是你？凭什么你能坐小轿车？凭什么你能跟城里的老板打交道？夏风荷，凭什么你永远命这么好？你想知道为什么？行，我今天就亲口告诉你。因为我夏风荷从来不想着走捷径，更不把一辈子拴在男人身上。命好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是我一锄头一锄头从地里刨出来的。老天爷给了你重活一次的机会，明明有书读，有路走，我们看似都有重新选的机会，可每一步走的都是反方向。有人靠自己，条条路都能走通；有人靠别人，走哪条都是死路。真以为生个孩子就能坐稳位置？你去打听打听，但凡有点家底的人家，最会做的就是去母留子。所以你记着，就算再重来100次，输的人也永远是你。夏老板，位置没错，这房子正好卡在村口主路边，拆了建接待门楼和游客中心，位置最合适。对，就按规划来，拆了这一片，整个入口就敞亮了。拆房子要拆俺家房子，那是不是有补偿款？能给多少钱？有啊，当然有补偿。按照审判庭决，你们欠我的大棚赔偿款连本带利正好是这个数，这笔征地补偿款刚好直接抵债。怎么，这才多久就忘了？审判庭判的赔偿你们1分钱没给，这笔钱刚好划账抵债，省得我再上门催。那是俺们全家的活命钱啊！你这个挨千刀的，你真是要逼死我们啊！审判庭的判决摆在那儿，赖不掉。我给你们7天时间收拾东西，7天之后施工队进场，你们必须搬干净。林家村乡村振兴示范基地，哎呦我的天，咱们村榜上有名了，这下真要出名了！哇，刘老板来了！风和，这是县里批下来的专项资金项目书，上面特意点了名，这个示范基地由你来牵头负责。刘叔放心，我一定不辜负县里的信任，也不辜负乡亲们的期待。停下！给我停下！这是我家的房子，你们凭什么拆？叔，手续都办齐了，征地补偿款已经按审判庭判决，直接抵了您家欠夏老板的大棚赔偿款，字都签过了，别让我难做啊！我的房子啊，住了半辈子的家呀，就这么没了！夏风荷，你好狠的心啊！没了，都没了。作孽呀！好好一个姑娘，以前多水灵，现在成这样了。水灵有啥用？心术不正，一门心思想攀高枝走捷径，最后把自己攀成这样，怨谁？风和，你就眼睁睁看着，这好歹是你长大的地方啊！长大的地方，爸，我在这屋子里只学会了3件事：挨饿、挨懂、挨骂。拆了挺好，省得碍眼。别喊了，丢不丢人？钱本来就没咱们的份儿，再闹也没用，赶紧收拾东西走。别拦我，我是大肥猪，我要回左里去。真是彻底疯了，好好的姑娘彻底毁了。以前眼高于顶，
一门心思攀高枝，如今落得这个下场，纯属自作自受。神气什么？不过是靠着旁人帮衬罢了，早晚摔下来。别废话了，先把他弄出来，赶紧去邻村租房子。这日子真没法过了，租个破房掏光了所有积蓄，娇娇疯疯癫癫离不了人，咱们连个挣钱的门路都没有，早晚饿死街头。房子没了，钱没了，闺女也废了，还能有啥法子？我就不信这个邪。夏风和终究是老夏家的人，他现在生意做得那么大，咱们告他不养老，多少能讹点钱回来，这是咱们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只能赌这一把了。万一审判庭念在血缘的份上，夏风和，你别以为赚了俩臭钱就能翻天，亲爹你都敢不养，我们今天就告你不孝，让全部人都看看你这白眼狼的嘴脸。我生你养你一场，你必须给我养老，这事儿没完。要告就进去，大门开着，没人拦你们。500块，就这么打了水漂。这个挨千刀的白眼狼，心肠也太狠了。骂也没用，审判庭说了，户口不在一块儿，法律上就没赡养义务。当年为了生儿子，硬把他户口迁去姥姥家，他妈难产走了，儿子也没保住。这些年咱们也没给过他半分好，人家凭啥管咱们？都是自作自受。下一户李满藏家8000块，点清楚了啊！选举结果出来了，风和，全村人都信你，以后这村主任的担子就交给你了。谢谢大伙儿的信任，但这个村主任我不能当，我还有更长远的安排。我推荐这2位刚毕业的大学生，他们懂技术，有眼界。更重要的是，没有村里盘根错节的人情牵绊，做事干净利落，比我更适合带着村子往远走，往稳走。放着村主任不当，天天瞎跑，我看啊，就是备孕生儿子呢。赚再多钱有啥用？没个带把的，撑不起家门。可不是嘛，女人再能打拼，最后还得靠后嗣。嚼，接着嚼，再敢乱嚼我儿媳妇舌根，我这瓢可不认人。眼红我家日子红火是吧？有这闲工夫，不如多去地里刨2冷。天天躲在背后搬弄是非，不嫌丢人。谁再敢乱传一句，我砸烂他的嘴。妈，有您在，这下全村没人敢背地里议论我了。那可不，我的儿媳妇只能我疼，旁人半句话都不能说。这片土地给过我最苦的日子，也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温暖。如今村子好了，我在这里的使命也算完成了。接下来该去闯更大的世界了。妈，别哭了，大伙儿都看着呢，我会常回来的。村里的产业我也一直盯着。哭啥？我是高兴，我儿媳妇去见大世面，闯大前程，我高兴还来不及。你先去给妈趟趟路，等我把那啥签证办下来，你得带我也去开开眼。行，带您去。走得急，他终究还是没来送我。我改了大棚，兴了村子，重活了自己的命。夫妻一场，风风雨雨走到现在，也算是一场难得的缘分。风和，等一下，
妈给你做的辣酱，还有地里新收的干果，我都给你装上了。还有我的留学申请，学校也批下来了。你半天不见人影，就是去折腾这些？那必须的，你去闯大世界，我当然得跟着。毕竟每一个成功女人背后都得有我这么靠谱的男人。到了那边，可没地儿给你刨土种地了。只要你在，哪儿都有路。我知道，我的人生从此彻底翻开了全新的篇章。梦下树长，弦歌不懈，风和尽起，未来可期。